月成立的反华跨国联盟成员国呼吁国际法庭接受中共对维吾尔人实施种族灭绝的指控。代表14个国家的63名议员写信给国际刑事法院，督促接受指控中共对维吾尔人进行种族灭绝的投诉。英国著名律师罗德尼·迪克森代表东突厥斯坦流亡政府和东突厥斯坦民族觉醒运动组织提出申诉，并提供了详细证据，表明中共政府对维吾尔族和其他突厥民族犯下的种族灭绝罪行和反人类罪行。澳大利亚战略政策研究所表示，中共政府已宣布关闭了东突厥斯坦集中营，但有证据否认中共政府的说法，强调中共政府宣布关闭所谓再教育营之后，确定了60个集中营正在扩建或建设之中。在过去3年中，中共政府在东突厥斯坦共拆毁了16000座清真寺，同时确定了380个集中营的确切位置。联合国宗教事务特别报告批评中共政府以反恐等借口压制维吾尔人和其他突厥民族宗教信仰的权利和自由，督促类似国家废除相关不合理的法律。联合国宗教信仰自由问题特别报告员沙希德在向联合国大会提交的报告中，以中共政府拘留维吾尔人等行为，指出不少国家政府采用侵犯宗教信仰自由的法外措施，对宗教信仰群体进行非法化和污名化，批评中共政府利用去极端化的借口证明再教育营的合理性。11月6日，巴基斯坦驻中国大使穆因哈克在上海举行的投资与贸易合作论坛会议上表示，中共政府在所谓新疆摆脱贫困和去极端化斗争中所做的努力，赞扬了所谓新疆建设兵团在东突厥斯坦的活动。这是外国官员第一次赞扬中共政府半生产半武装的组织。今年7月，美国政府以侵犯人权对新疆生产建设兵团及其2名官员实施了制裁。包括巴基斯坦在内的穆斯林国家对中共政府在东突厥斯坦的种族灭绝保持沉默，已引起了国际社会的强烈谴责。俄罗斯、阿塞拜疆和亚美尼亚签署联合声明，宣布卡拉巴克地区从10日莫斯科时间0时起完全停火。普京10日在总统网站发表声明说，阿塞拜疆和亚美尼亚双方将停留在各自占据的位置，交换战俘、关押人员和遇难者遗体。俄罗斯将在卡纳地区部署维和部队。据阿塞拜疆总统网站消息，阿利耶夫在签署声明前与普京进行视频会谈时表示，相信政治解决冲突将为该地区带来持久和平，对俄罗斯和土耳其为卡纳地区政治冲突解决所做的努力表示感谢。